今天园林三兄弟洋酒介绍你这款酒，爱德麦康红韵单一麦芽威士忌，马德拉桶，酒精浓度 58.2%。 爱德麦康酒厂坐落于苏格兰西部高地爱德麦康半岛。爱德麦康是由爱德菲独立装瓶厂创立的，爱德菲成立于1826年，曾经是知名的蒸馏厂，但几经经营权移转后最终成为失落的酒厂。自1993年开始重新开启高品质的独立装瓶厂事业，爱德麦康蒸馏厂在2014年7月开始营运，素有苏格兰最佳绿能酒厂的美称。酒厂坚持使用再生能源和原料，强调永续和绿能概念。爱德麦康蒸馏厂今年烈酒系列四款 2016D、2017D、2018D、2019D，当初在台湾上市一下就完售了。爱德麦康红韵是一款无泥煤原酒，在波本桶熟成后，在与马德拉桶过桶14个月，越来越多酒厂喜欢使用风味桶，而马德拉桶是被公认比较好用的风味木桶。陈酿在马德拉桶的酒液会增加像果酸、蜜饯、丁香等等的风味，把酒倒入闻香杯后，酒体呈现琥珀色颜色，当酒杯摇起后，杯口处传出焦糖、蜂蜜甜感、炖煮水果的香气，入口后微苦的油脂感、樱桃果酱香和蜜饯回甘感，带丰富的花香和辣质滑感，辛辣的香料达到美好的平衡。爱德麦康红韵全台只有450瓶，喜欢的朋友不要错过。园林三兄弟洋酒会再介绍更多新的酒款给大家，喜欢的朋友再帮忙分享影片给朋友吧，持续关注 Facebook， 在三兄弟洋酒抖音按个赞吧。